云书写作文素材课，听完就会写作文。嗨，你好，我是彩彩风。我是罐罐熊。今天的主题是看看哪位跳得高。彩彩风，我不喜欢跳高，每次跑到横杆前我就停下来了。没关系，罐罐熊，今天咱们看看怎么观察别人跳高吧。素材讲一讲，我们一起来读一读这条素材。只见他两腿像剪刀似的一夹，一个漂亮的转身飞过去了。罐罐熊，你知道跳高有几个步骤吧？助跑，跳起来，跨过横杆，最后平稳落地。没错，但这里只写了跳起来，跨过横杆这一步。我发现这个步骤里还有很多小动作呢。罐罐熊，你观察得真仔细。在飞过横杆之前，作者又把它分成了两个小动作，一个是腿的，另一个是整个身体的，而且还说了它们的特点呢。什么特点呢？我们先来看腿。作者说，像剪刀似的一夹，两条先后抬起的腿就像张开的剪刀，并拢的时候又像剪刀夹紧。我明白了，就像剪刀咔嚓的一剪，说明它的动作快速利落。对，作者接着就写了身体的动作，是一个漂亮的转身。我知道漂亮的花，漂亮的蝴蝶，漂亮的衣服，转身怎么漂亮呢？漂亮，我们也经常用来形容动作哦，意思就是说动作很利索，或者很有力。比如在拳击比赛中，解说员经常会说，这是一记漂亮的左勾拳。在写羽毛球比赛的时候，我们也可以说一个漂亮的扣球。呵呵，漂亮可真好用啊。哈哈，罐罐熊，现在你懂得怎么去观察了吧？要先抓住动作的每个步骤，再分别观察它们的特点哟。素材讲一讲。彩彩风，我该怎么使用这条素材呢？运动会的跳高比赛上，你就可以用这条素材啦。注意观察运动员的跳高动作有几步，是不是剪刀式，有没有转身。哦，我知道了。你还可以根据这条素材想一想跳远怎么写。首先想想分几步，如果是立定跳远的话，有三个步骤，先下蹲蓄力，往前跳，再落地。罐罐熊，你观察得真仔细，别忘了还要加上动作的特点哦。比如，如果一个小朋友跳得很远，你就可以写，他像弹簧一样蹲下，然后噌的一下弹得老远，双脚稳稳地落在了地上。最后，请你完成课程小演练，检测一下今天的学习成果吧，描写一下你玩跳房子时的动作吧。试着想想，跳房子的动作可以拆分成几个？腿的动作什么样？身体是像鸟儿飞过去，还是像弹簧一样弹出来？还是说像兔子一样蹦蹦跳跳？写下你的小作品，和大家一起分享吧。坚持打卡好习惯，变身写作小达人，还将有机会获得精美礼品。另外，别忘了参加屏幕下方的讨论，和其他。